小孩的声音和你的声音都吵死了，所以不想再听别人的声音了。那可以换 Model X， 换，会选那样吗？换什么？嘿，大家平，我是阿康。Hello， 大家平安，我是老婆 Ruthie。老婆，我们今天出来的任务是什么？哦，要什么？我跟大家讲啊，为什么今天呢特地载我老婆出门拍片？原因呢，就是因为特斯拉它在近期更新了一个圣诞大礼包。那我个人觉得啦，为什么特斯拉现在是一个海放所有电动车厂真正的一台智慧车啊？你知道原因是什么吗？原因不知道。我不是有跟你讲。原因呢，就在于说特斯拉其实它是会不定期更新，释放出很多不同的新功能，这个对吧？你是不是常常看到我在更新什么？我的车子要更新一下，我要去地下室弄一下我的车之类的。对，因为特斯拉就像 iPhone 一样，它会不定期更新，而且你只需要 WiFi 或者说手机开热点给车子下载就可以了。这是件很厉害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只配合你做效果而已。你过去1年该不会都不知道吧？有，我知道，没那么笨好吗？那我们现在呢，为什么在车上就跟大家聊说这一次圣诞大礼包更新，我到底有什么心得哦？那其实，我问一下，那个真的叫圣诞大礼包吗？对啊，对。就每年的圣诞节一定会有一个更新的一个组合这样子。对，每一年圣诞节特斯拉都会更新一个算很重大的更新啊。那去年是什么？去年是真的没那么大。你现在跟人家说圣诞大礼包，去年的不记得？不要瞎掰好吗？不是，因为去年真的是没那么大，好不好？今年是什么呢？今年的很棒哦。今年呢，我先抓3样大家最喜欢的来跟大家聊。第一个呢，就是锁车音效，这个我昨天有玩过，对不对？你有看到？有。现在呢，特斯拉是可以自定锁车音效的，跟其他车都不一样。你可以在锁车的时候啊，汇集所有观众的目光。那这边同步做一个小教学啦。你要使用这个锁车音效呢，非常简单，你就先制作一个1枚以下大小，然后大概没几秒的铃声啊，然后呢放进你的特斯拉随身碟就可以了。那这边有个小秘诀啦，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拿 iPhone 15的人啊，然后你的随身碟也是支援 Type C 孔的，你是可以把档案啊放在你的手机里面，然后插入随身碟，就可以把档案抠过去哦。像你可以看呢，我就是把我的档案啊放在我的手机里面，然后呢我使用的随身碟是三星的 T7 Shield， 所以呢我只要把我的手机啊跟我的随身碟连在一起，档案丢过去，然后记得你的档名要改成 Lockchain.wav。再来我们进到特斯拉的玩具盒里面啊，选择 USB 就可以了。锁车的时候呢，自然而然就会放出来啦。那这边也感谢热心车友有提供各种不同的基础音效啊，连结我会放在下面叙述栏留言处，有兴趣的人呢可以自己去下载，自己去使用啊，真的是热心的车友哦。这边你听得懂吗？听不懂啊。我需要图解好吗？我会放图，好，影片中会放图给大家。然后再来，大家最期待的就是停车的模拟3D 影像。老婆，我们刚才开来拉拉破这里啊，你应该有看到路上很多不同的3D 影像吧？我看到很多不同的三宝啊。这边还是宣导一个观念，车子还是要多礼让行人哦，毕竟行人就是比较弱势啊。那大家就是开车小心，真的安全好不好？因为路上真的太多三宝了。重点来了，你觉得这个停车影像啊有没有帮助？但我觉得之前也是差不多有那样子做啊。之前没有哦，之前哪有？之前没有吗？之前也是会有车子经过的时候会有车子的那个。没有，我是说这个呢，来。你说有影子是不是？倒车的时候是不是有那个模拟3D 影像？你刚才是跟我坐同一台车过来的吗？就我不会追那个，我就不用开车。反正我知道它长得不太一样，但我不知道它有什么优点。你就直接讲嘛，让我听嘛。我等下你开车回去，我再注意看好不好？我刚才暂停一下，跟他解释大概1个小时，他就懂了。以前是只有车子，然后不是那种影像式的，对，他就只有线。现在就只有连墙壁什么东西都给你。对。那你觉得这样有没有比较帮助？但是它的影像有时候会粘在一起，不知道什么东西那就是模拟你旁边啊，比方说墙壁、杂物还是什么东西。应该是我问你说，你觉得这样会比较帮助吗？就对你开车的人。好像也是哦，你不开车问。对啊，奇怪，那边讲我。那我自己觉得其实是有帮助的，但是其实帮助有限啊。这个3D 模拟影像啊，我们以出版来讲呢，它会一块一块像粘土一样。对啊，会不知道什么东西，还是不知道什么东西啊？对，但是我发现啊，只要
是一个很明显区域的，比方说我们家楼下的停车场好了，对，我的停车位置是在角落边，所以我刚才在实测啊，它其实是真的很能判定说我周围的墙壁那个距离，还有它要叫你停车的时候呢，那个其实是准的。所以这个对于你家里有一个固定停车位啊，然后可能周围有一些墙壁的人，我觉得是有帮助的。塞进那个坑的时候，它会画得很清楚，比较好停车吗？对，也可以这么讲，简单讲是比较好停车。啊，那还蛮适合我的，虽然我现在到驾校都还没有。哎，不对啊，我驾照还没有跟你讲什么车啊。不要瞎掰好吗？那当然不只有3D 这个影像啦，我觉得呢，最重要的是它纯视觉判定啊，从今年的3、4月刚更新到现在12月多了，它在判定距离上呢，我觉得确实有比较准确。以前我在停车的时候啊，它有时候判定的不太清楚，而且呢，它都要比较大面的墙壁才可以哦。但是我觉得它距离量测上面有比较准确哦。这边我实际测量，它的误差值大概就是30公分左右而已，这是一个完全可以30公分。就我。好的 keyword，就你了，等一下。不要瞎掰好吗？手掌好不好？手掌，反正我觉得30公分的误差是可以接受的，就是算是可以参考的一个数值。哦，你要说精准是不是？对啊，停车的精准了，30公分有差吧？那就是一定要30吗？反正就是车上它提供的数据，我觉得是可以参考的。但是还是要看一下啦。当然啦，你当然是要看，最重要的是它的那个倒车影像啊。所以我必须坦白的讲哦，虽然说特斯拉把超声波雷达拿掉啊，对于停车上面啊真的是有一点烦。可是呢，我觉得目前它所提供到的这些资讯呢，应该是足以一个正常的驾驶都不会去擦撞到了。往后倒会叫，然后其实左右2颗镜头也都有很明显的影像。对啊，倒车也有一个很明显的影像。那再加上现在又有3D 的模拟图哦，我觉得真的是不应该撞的啦。而且我们要想一件事情哦，特斯拉它既然是会定期更新的，代表说这些功能啊，未来也会更加优化。就像纯视觉刚推出的时候啊，它的判定公分数没有那么的准确，但是呢，到现在12月，我觉得它已经算很准了。有差是不是？有差。欢迎各位纯视觉的车友在底下留言分享你的心得，就是说什么是纯视觉？你可以粗暴的理解，就是车子上有镜头，像眼睛一样去看。这叫纯视觉，是不是？对，不是用你自己人的眼睛去看。当然，你人的眼睛也是要看啊。然后再来，我觉得还有一个比较有感的更新是盲点侦测，但是我觉得你说它好像有感吗？因为原本特斯拉在打左右方向灯的时候啊，其实它就会给你一个侧边镜头的画面。这个侧边镜头的画面其实就是某一年的圣诞大礼包才给你。我跟大家讲，打方向灯给你影像这件事情有多重要，特别是打右转方向灯哦。有时候我老婆呢看着后照镜还是干嘛啊，在自拍的，所以她就会挡住我看右边后照镜那个视角。后照镜要怎么自拍？是打开窗户自拍吗？你会贴在这边看，还是人出来一点，然后挡住我？反正就是挡住我这样看过去那个镜子的这一条视线。基本上你只要人出来到这里，我的视线就被你挡住了。有这个情况对不对？有这个情况对不对？等一下，我想一下为什么。你人有出来过吧？一定是有 bug， 我才会这样子。没有，反正你人有出来过，有挡住过我。所以还好特斯拉车上的平板是有提供侧面影像的，所以我就不一定要看右边的后照镜，我看车上的影像呢还比较清楚。所以以前的大家说什么特斯拉没有盲点侦测啊，我觉得其实不太需要，因为基本上侧边镜头呢都可以照到你旁边的所有车子啊、人啊、所有的东西。如果侧边镜头那个画面没有照到的话，代表你的肉眼也一定看得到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就算是让它看起来更华丽、更全面的一个新功能了。那其他的还有 Apple Podcast， 你会听 Podcast 吗？我现在很少听了，现在小孩的声音还有你的声音都吵死了，所以不想再听别人的声音了。这次更新其他的小项，还有一些游戏的，但我现在是不玩特斯拉里面平板的游戏啊。刚交车那一阵子很疯，但是后来呢，还是玩手游比较爽。或许我儿子未来长大，他可能就会想玩平板的游戏，到时候我才会认真去玩玩看呐。同时，我觉得还有一项很棒的是，它会在你自动辅助驾驶啊侦测的时候会比较严格哦，因为你应该有看过有些坏的示范、坏的榜样，在边开高速公路的时候，可能会边睡觉啊，边玩手机。然后边用特斯拉自动辅助驾驶去开，对不对？我没有。它就会暂停你使用自动驾驶，这是一个很棒的功能。那没有那种玩手机的啊，然后它会真的玩手机哦，它里面的镜头会看。直接报警检举。如果它未来做到这个功能呢，真的特斯拉就是一个闭门。我没有，好吗？我没有。反正一个结论就是特斯拉呢，真的是一个智慧车子的榜样。那为什么特斯拉会这么的火红，这么的火热？就是因为这个不定期的 OTA 更新嘛。而且再强调一次，只要你的车子连上 WiFi， 或者说连上手机的热点，就可以下载直接更新哦，跟我们更新我们的 iPhone 手机、平板是一样的。你知道其他车厂是没办法这样子的吗？我知道啊，其他车厂要更新就是要回厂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。而且这就是为什么特斯拉很厉害的原因。而像我一些朋友啊，他可能开的车型比较旧，例如什么2019啊、2020的特斯拉 Model 3，他们现在也依然可以更新哦。因为很多车子的品牌就是车子卖了啊，你永远不要更新最好。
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样啦，很喜欢一些新科技啊、新东西的人，特斯拉真的是你买车的首选哦啊！难怪大家会开玩笑说它是买平板送鼻子，因为它的智慧性啊、更多的功能真的是太好玩了。你都讲成这样子，我能否定吗？那可以换 Model 换什么？ X，换会选了吗换什么？好了，那最重要是什么？就这样去订阅它，打开小铃铛。才能收到未来更多的 iPhone 啊，更多的3C 产品，更多的开箱，还有更多特斯拉相关新的影片的上面通知喽。那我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，拜拜，盖镜头。